你一定想不到，每个人每晚会做4到7个梦，每个梦大约持续5到20分钟时间。如果按80年的寿命，一生有将近6万个小时都在做梦，相当于10年的清醒时间。不过，它到底有什么用呢？这个跟意淫一样看上去毫无价值的生理技能，既然能在漫长的人类演化中保留下来，难道真的有什么过人之处吗？ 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星河百度。今天咱们聊聊跟梦有关的迷思，大脑是如何做梦的，做梦究竟有什么用，以及我们能否像盗梦空间一样操控梦境。你是不是也做过这些梦？梦见从高空坠落，有时候身体还会抖动一下，从梦中惊醒；梦见自由自在的飞翔，有时候会害怕，有时候感觉很爽；梦见跟人打架，或者是被人追杀；梦见跟自己的男神女神，甚至是陌生人缠绵云雨；其他还有梦见考试、吃东西、被蛇咬、追不上公交车等等。很难想象，在无意识的状态下，大脑竟然可以编排出如此具体且真实的场景。然而在我们刚睡醒的10分钟内，90%的梦又被大脑清扫得一干二净，这也是我们每天都做梦却意识不到的原因。但现在我们有必要怀疑，大脑是不是趁我们睡着的时候干了些见不得人的勾当。1952年，芝加哥大学的研究生阿瑟林斯基在观察婴儿睡觉时发现，在某些时段，婴儿的眼球会快速左右移动，同时伴随着活跃的脑波活动。但在这些活跃睡眠阶段前后，婴儿的眼球静止不动，脑波也恢复平静。更奇怪的是，这两种睡眠阶段会以大致规律的模式，在夜里一而再再而三地重复进行。他把这个发现告诉了导师克莱德曼，这位可是睡眠界的狠人，曾把自己关在阴森黑暗的猛犸洞穴整整32天，来研究昼夜节律。这次也不例外，他用自己尚在襁褓的女儿又重复了一遍实验，得到了同样的结果。睡眠并不是一个完整的过程，而是两种睡眠阶段重复循环进行，分别是快速眼动睡眠和非快速眼动睡眠。之后，克莱德曼的另外一个学生迪蒙特也受到启发，做了一个简单粗暴的实验。他找来一些受试者，让他们先睡觉，然后在不同的睡眠阶段叫醒他们。结果在快速眼动睡眠阶段被叫醒时，受试者正在做梦的概率几乎达到了90%。所以梦通常出现在快速眼动睡眠阶段。那这个时候大脑在干嘛呢？自然也没闲着。前面提到，快速眼动睡眠阶段的脑波活动异常活跃，科学家通过脑部扫描发现，这个时候大脑中跟视觉、运动、情绪和自传式记忆相关的区域活跃度甚至比清醒时还高了30%。听上去很矛盾，对吧？身体明明在睡觉，大脑却跟醒着一样。而且睡着的时候我们没有处理外界信息，这些脑细胞难道在自嗨吗？事实上，跟醒着时大脑把外界的感觉信息传递到皮质上不同。快速眼动睡眠是让情绪、动机、记忆信息在我们的视觉、听觉与运动感觉皮质的大荧幕上演出。你像是被大脑带入了一场奇幻舞台剧，新的记忆元素跟以往的经验就跟新老演员一样，以一种奇妙且复杂的方式联系起来。也正是因为没有剧本，自由联想的信息处理方式恰好激发了我们在醒着时难以获得的创造力。不过这也引发了一个问题，我们的身体是怎么知道大脑在做梦，还是真的发出了行动指令呢？放心，大脑只需略微出手，在进入快速眼动睡眠的几秒钟前，大脑会发出一种强大的信号，让我们的肌肉完全失去张力和强度。这个时候身体被锁定，我们就可以安全做梦，以免把奇葩的剧情搬到现实中来。试想一下，如果身体没有锁定，而你梦里正在跟人打架，会不会一不小心把身边的爱人踹到床底下？你怎么跟他解释，对吧？如果你觉得做梦是大脑在无聊的睡眠中找点乐子，或者是快速眼动睡眠的附赠品，那就大错特错了。它的作用远超我们的想象，有些梦甚至给人类历史带来了最具革命性的跃迁。小伙伴们都知道元素周期表，但你们可能不知道，这个宇宙中所有已知元素的排列规律是俄国化学家门捷列夫在梦境中找到的。此前他已经为找到这些元素的规律努力了好几年，甚至还做了一套卡牌，每张卡上记录一个元素和它特有的化学性质，然后不管是在家里还是在火车上，都走火入魔似的一次又一次打乱排列再打乱，可惜都以失败告终。就是又经过了3天3夜不眠的努力之后，门捷列夫在沮丧和疲惫中睡着了。接着他的梦里出现了所有的元素和一个表格，这些元素就像训练有素的队伍，一个个在表格里对号入座，而且每一列每一栏都呈现出原子和电子特征完美的逻辑规律。就这样，一个严谨的化学元素排列规律竟然以这种模糊且戏剧性的方式找到了。而且科学界在梦中实现的创举还不止这一次。化学家奥古斯特·凯库勒
在梦里找到了苯的化学结构。神经科学家奥托洛伊在梦里发现了神经细胞沟通的方式。不可否认，他们在做这种创建性的梦之前，已经在现实中经历了无数次的研究和思考。不是每个人都能在梦里完成划时代的创举，但有一点也无需质疑，那就是做梦真的能提高每个人的创造力和解决问题的能力。英国科学家马修沃克做了一个有趣的实验，他把单词的字母打乱，比如 AMDRE 其实是单词 dream， 然后让受试者先睡觉，同样是在不同的睡眠阶段叫醒他们。这期受试者好像都没睡好过。叫醒之后，让他们把打乱的字母恢复成正确单词，每个单词只有几秒钟时间。结果在快速眼动睡眠期间，也就是做梦的时候被叫醒的人，解答的效果完胜在非快速眼动睡眠阶段被叫醒的人。他们甚至觉得这些单词自己跳了出来。研究人员觉得，相对于非快速眼动睡眠和清醒时，做梦时的大脑是完全不同的运作机制。大脑不再受限于传统的局部的思考逻辑，而像是把望远镜反过来看，我们的目光就不再专注于狭窄的视野，而是能鸟瞰大脑的全局信息，洞察所有可能的组合方式。这些都是创造力的最佳来源。所以如果你被什么问题困扰着，百思不得其解，不如去睡个觉，或许答案就在梦中。除了创造力，做梦还跟我们的情绪和心理健康有直接关系。在快速眼动睡眠阶段，大脑中有一种跟压力有关的重要化学物质去甲肾上腺素完全停止释放，而且一天24小时当中，这种刺激焦虑的分子只有在我们做梦的时候才会停止释放。也就是说，焦虑、伤感等负面的情绪水平降到最低，它就像给心理伤口涂上一层舒缓药膏，达到自我疗愈的效果。另外，芝加哥拉什大学的卡特莱特教授对临床病患进行了为期1年的追踪研究后发现，经历痛苦经验而出现抑郁迹象的人，如果在梦里掩饰了自己的痛苦经历，就更容易从绝望情绪中解脱，恢复正常的精神状态。大脑重演内心深处的恐惧和糟糕记忆，其实是让我们练习处理最危险的事件和情境。换句话说，噩梦也是大脑变着法的保护我们。人们常说，时间会治愈所有的伤痛。从某种角度来看，是睡眠和一些特定的梦，让我们从痛苦中走了出来。如果能像《盗梦空间》一样控制自己的梦境，就代表可以在梦里为所欲为，岂不是比玩虚拟现实游戏还过瘾？不过就目前来看，人只有在清醒梦中才有操控梦境的可能性。清醒梦是什么呢？小伙伴们有没有这种经历？就是你在做梦，而且你也知道自己在做梦，在梦里你也有清醒的意识。听上去不可思议，但有个巧妙的实验的确证实了这种现象。科学家找了一些能做清醒梦的人，扫描他们的大脑，并让他们先握紧左手，再握紧右手，如此反复，目的是确认控制左手和右手使用的脑区。然后受试者睡过去，在清醒梦阶段，他们用约定好的眼球移动方式告诉研究人员，自己要开始轮流握紧左手和右手了。当然，因为做梦时肌肉会失去张力，所以受试者的手并没有活动，只是大脑在梦中发出的行动指令。研究人员扫描大脑活动后发现，他们打信号表示要握哪只手后，脑区亮起的部位跟醒着时是完全吻合的。这就说明，能够做清醒梦的人可以控制自己在梦中做的事情。不过遗憾的是，超过 80% 的人都没有天生做清醒梦的能力。虽然心理生理学家斯蒂芬·拉贝格提出了一个清醒梦的记忆术归纳法，但在实验中的成功率并不高。而且目前科学家也尚不清楚清醒梦对人类来说是好是坏。所以就像 YV Sleep 说的，如果梦的意志控制真的有用，自然之母应该会让大部分人拥有这个能力。虽然控制梦境暂时还很难做到，但影响梦的内容倒是简单得多。很多人都以为梦是随机的，但纪录片《睡眠科学》中，蒙特利尔大学的扎德拉博士提到，梦境有很多规律可循，它与现实生活存在一定的延续性。咱们也能发现，有些情境在某些时候确实更容易出现在梦里，比如上学时更容易梦到考试。根据梦的激活合成理论，做梦是大脑的不同部位被外界的信号刺激所激活，然后把这些信息串联成了梦境。有些研究是，一群人在玩了滑雪游戏后，1/3的人都做了相关的梦。试想一下，如果获取的信息只在白天经历一次，那他很快就会忘掉，难以进入长期记忆。但如果能在梦里重现几次，记住的可能性就大大提高了。快速眼动睡眠的大脑活动就像是现实经历的情景再现，起到巩固记忆、加强链接的作用，所以本质上它有助于我们的记忆和学习。现在我们不仅知道了如何影响梦，似乎还发现了梦在我们获取新知识时起到的作用。比如学习，我们只需要在白天多练习几次，在夜晚睡个好觉，就能记得更牢，学得更快。当然，我们或许忽略了一个事实，
那就是如果睡不好，也就不可能好好的做梦。反正我睡不着的时候，都会听着催眠纪录片《宁静的世界》来入睡，里面的白噪声有助于大脑产生谐振，进入安静放松的状态。最后，希望大家每晚都能睡个好觉，做个好梦，给个3连。